各位朋友，大家好，今天是2021年的1月5号。过去的这一年呢，2020年呢是非常难过的一年啊，很多人这个生活受到了这个生活的轨迹啊被打乱了啊，不能出去工作，不能出去上学，那不能出去旅行，还有一些人呢健康都受到了损害，还有一些人呢甚至是丢了性命啊，因为这个疫情的关系啊丢了性命。那么2021年会不会好过一点呢？会不会时来运转，否极泰来呢？这是我们大家都非常期待的。但是呢，有一家非常特别的公司啊，他们做出了一个预测啊，说是2021年呢日子可能还会不好过，2021年呢可能还会出现很多的全球性的巨大的风险，影响到我们每一个人的风险。那么这家公司呢，它名字叫做欧亚集团啊，是一个非常特别的公司，是全球最大的国际政治风险的这个评估公司。这家公司呢他们的这个业务很特别啊，它主要是给一些这个大的企业、大的金融机构以及政府给他们提供这个关于国际这个关系、国际这个政治格局的、国际政治风险的这样的一些评估的报告啊，这是他们的一个业务。而这家公司呢，在这个行业里面呢，算是全球的龙头啊，也是在纽约证交所是上市的这么一家公司。他的这个员工呢倒是不多，大概150多人，但是个个都是顶级的，在这个国际政治领域里面的政治经济领域里面的专家同时呢，他还有好几百上千的这个各国学者做他们的这个合作者大家一起来研究一些问题，就某一些这个研究项目共同的来协作。还有呢，在全国在全世界各地呢，各个国家都有他们的顾问，资深的顾问。这些顾问呢，要不就是这个行业里面的这个领头人，要不就是过去的政府高官，尤其是外交部门的这些退休的高官。所以说他们所掌握的情资，他们所受到的训练都是非常非常好的。所以这家公司在这个行业，在评估国际政治的这个风险这个行业里面，算是全球的龙头。所以他们的做出的这个判断，他们所写的这些报告，相对于这些其他的个人这个学者或者是某一些智库或者是某一些政党的他们的这个专门的研究机构都要来的客观。因为客观，他们才能够给这些这个企业提供正确的指导，才能够给这些政府提供正确的指导。你如果每一次都不客观，人家就没有，下一次就不找你了，你也就没有钱收了。所以说这家公司对他们来讲，他们的这个利益主要是跟他们的这个研究的这个广泛性、客观性、公正性是联系在一起的。它就跟这个政党或者是这个普通的这些学者个人或者是像我们这些自媒体人就不一样。因为我们每一个人、每一个机构都是带有自己的这个政治倾向、价值观，在这个里面主观的判断会起到很大的作用。而这一家公司呢，他们尽力的把主观的判断排除在外他们如果太主观了，他们就没有钱收了，就没有人再找他们来咨询了所以说他们呢这个报告是更加的可信。那么他们对于2021年的这个风险是怎么看待的呢？他们每一年呢都出一个报告，就是把那一年的这个10大风险都把它列出来。那么2020年和2021年这2年，他们都在1月份出一份报告。这2份报告都把同一件事情列为最大的风险。什么事呢？就是美国总统大选。去年1月份的时候，他们也是把这场大选列为了这个全球最大的风险。为什么把这个美国总统大选列为全球最大的风险呢？第一个就是他们认为美国现在是一个这个高度对立、高度撕裂的这样的一个社会。那么在这样的社会当中，无论是哪一个人、哪一个派别的这个领导者当上了美国总统，都会遭受到来自于另外一个阵营的猛烈的攻击，最后就会造成整个这个美国的对立对抗。那么这种对抗就有可能发展成为
暴力的对抗啊，武装的冲突，甚至发展成为内战。那这是第一个原因，美国国内有可能乱起来。那么第二个这个把美国作为全世界，这个美国的国内冲突作为全世界这个安全风险的一个第二个理由就是美国它是世界警察，是全世界第一强国，是世界现存的世界秩序的维护者。那么如果这个警察他家里面内部乱起来了，他不能够上班了，那么那些这个世界上的那一些这个流氓政府啊，那一些盗贼政权，他们就会纷纷出动啊，就会抢占地盘，就会扰乱秩序，那么全世界就会大乱。所以说美国总统大选不仅仅是美国人自己的事情，也是全世界关系到全世界的这个安全和秩序的这样的一件大事。所以而美国现在呢，大家都能够看得见现在确实是存在着巨大的风险。美国总统大选这一次争议非常的大。明天呢，那有可能是解决争议的重要的日子，但是也有可能会成为一个更大的争议、更大冲突的一个起点。明天呢，美国国会的参众两院会这个召开联席会议一起来认证这一次总统大选的这个选举人团的这个投票。那么现在呢，共和党人有100多个议员准备来否决4个摇摆州的这4个州的选举人团的投票。如果是否定了成功了，那么这一次选举的结果就是悬而未决的了。那这就会引起非常非常大的问题。那如果是他们能够阻止那阻止这一次选举人团的这个认证，那么拜登他本来是认为自己已经这个民主党已认为自己的这个在总统大选当中已经占到领先地位的，那么他们这个领先地位就消失了就要重新再来了，用其他的规则再来选举总统了最有可能的是国会两院来选举总统。那么这就会在美国的这个左派民主党支持者当中激起强烈的反抗。他们就说我们过去投的票那就不起作用了你们这个把我们这个选举权给剥夺了。他们会强烈的反对，国内会掀起很大很大的这种这个抗议的运动。那么如果是顺利的通过了这一次选举的认证确定了拜登成为这个总统，那么右派这个共和党的这些支持者、这些民众也会不答应。现在呢，已经有非常多的人已经聚集到华盛顿了，已经准备在那里进行抗议了。那现在华盛顿的这个局势是高度的紧张很多华盛顿的这些商铺都已经把自己的这个门面都用木板给钉死了，因为怕明天出现这个大规模的骚乱另外呢，华盛顿的这个市长还有这个特区的这些管理者，他们已经调集了大量的这个国民自卫队准备去维持秩序了，主要是保护国会保护这个最高法院还有白宫不受到这个示威民众的冲击。那么如果是和平的示威这个事件呢就不值得担心，因为和平的示威这个是美国人固有的权利，美国人呢也是司空见惯这个大家都可以应付而且呢，这个和平的示威无论是哪一个阵营的，只要是和平的示威，那么从我的角度来看，这都是在促进美国的民主，都是在表达美国的民意。民意呢，它是有多种表达的途径有一些是通过这个媒体，那么有一些是通过他们的这个政治代表这些政治人物来代他们表达。那么比较激烈的就是由民众自己来表达，通过这个游行集会示威抗议这种形式自己来表达但是这个表达它对民主的促进作用，它也有一个底线，有一个界限。如果是这个表达变成了用暴力的手段、用武力来表达，那么它就不是在促进民主了，而是对民主造成了实质性的伤害。不管它的最终的诉求到底是合理的还是不合理的，
但是用暴力来表达，这本身就已经损害了美国的民主和法治了。这个很多在专制国家生活时间很长的朋友啊，真是很难理解这一点。他们认为啊，有理就走遍天下，有理就可以用任何形式来这个实现这个道理啊。但是呢，民主国家它讲究一个程序正义，有理你也得通过一定的程序。而这个像美国这种老牌的民主国家，它这个在让民众表达他们的诉求、追求他们的这个理念方面啊，那么是有很多这个可以帮到民众，可以让民众最后的他们的主张得到伸张的这样的一些程序的比如说这个我们刚才说了政治上的、司法上的这些程序，还有通过媒体，还有通过示威这个和平抗议示威，这些都是合法的权利。那么如果这些合法权利全部都用完了，还没有实现他们的主张，他们还有用不合法的行动来表达抗议的，来给政治、给现存的体制施加压力的办法，那就是公民抗命就是说我自己知道这个法律我是要违反了，但是我认为你这个法律是一个不公平的法律，我就是要反对你这个法律。为了反对你这个法律，我不惜去坐牢，不惜自己付出一定的代价。当这个正义跟法律有冲突的时候，我就要违反这个法律。比如说美国的这个最著名的这个一个人士马丁路德金这就是公民抗命的一个代表人物按照当时美国的这个法律不公平的法律、恶法美国的黑人是受到歧视的，在很多州是受到歧视的。他们呢是没有这个有一些基本的尊严和人权是得不到尊重的。那么当时的这个黑人民权运动，马丁路德金领导的这一部分，他们就进行了非常持久的这种抗争，和平抗争也有很多人坐牢这个马丁路德金也是自己被逮捕过多次但是最后他们终于成功了，因为民主制度给他们美国的民主制度给他们留下了这个成功的空间那么这一次在美国华盛顿的大规模的这种抗争以及今后这是这个1月6号之后可能爆发的更大规模的抗争。那我是希望首先我是支持的第二个呢，我是希望大家一定要掌握这个限度，不能够发展到这个暴力骚乱，更不能发展到这个用武力来进行所谓的这个革命美国是不需要一场革命的只有在那些专制国家没有基本的民主架构的这些国家才需要用革命来改变。在美国有现成的成熟的民主体制，我们现在所遇到的最多也就只是一个在选举制度上面的这一个问题。这个问题如果是我们民众抗争的这个规模足够大，那么在这个体制内是完全可以解决的。比如说这次压力足够大，那么共和党人还有一些民主党人里面，他们也意识到民主党那些高层意识到，如果是这么闹下去，美国永无宁日，那么就要从根本上解决美国这一次选举制度的这些弊端，这些引起老百姓不满、引起老百姓不信任的这些地方，那就是这个邮票大规模的邮寄投票，还有这个机器投票系统。那把这两个因素一排除，下一次大选那自然就变成了大家都能够接受的公平的选举了那个时候美国就重新又回到了这个过去的有序的状态。那么这一次这个大选引起的这种风波也就会平息。那么这一次美国总统大选对于美国、对于全世界所造成的这种安全的风险、政治的风险，那也就会消失了。好，那这一讲呢，我今天就先讲到这里。等一会儿呢，再想跟大家再讲一讲明天的这个集会当中将会出现的这个两个非常极端的组织，就是安提法和这个 Proud Boy 反法西斯运动和这个骄傲男孩这两个组织，他们可能会扮演的这个角色，以及我们所以对他们应当采取的一些态度。好，下一期节目再见。